去中国旅游、出差或者留学的话，一定会有打出租车的需要。那么，在打出租车时，该如何跟出租车司机沟通呢？下面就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打出租车时的日常用语。师傅你好，我要去人民饭店。你好，请上车。你可以帮我搬一下行李吗？好的，没问题。 人民饭店到了，请给我发票，谢谢。中国语로 읽어봅시다. 师傅你好，我要去人民饭店。你好，请上车。你可以帮我搬一下行李吗？好的，没问题。人民饭店到了，请给我发票，谢谢。 今天打出租时的日常用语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希望大家可以活用起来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